大雨在梦境的缝隙里游过。嗯，这是朱里。大河向东流啊，堵了。我要穿越这片沙漠，找寻真的自我，身边只有一匹骆驼陪我。哦，骆驼也有红绿灯。车过来有点晚，差不多11点多钟了就没有票了，有一点遗憾吧。但是工作人员给我们发了一杯奶茶，还给我打了这个欠条。有机会的话还是一定要过来。这个欠条我会一直一直放在家里面。保持距离，不要拥挤，拿好手机，别掉水里，不要投喂，门庭关云。老陈，给我水里扔鱼池了，你看这鱼，好好处理啊。中华天宝龙光县留有之心，文杰地名，其留下前方之大。